大家好，我是凯晨。那今天来的是老邓考赛打赢科长罗恩。这边其实我变错了，因为我知道这是升 C，所以其实我应该要变龙文，就是因为我本身不太会解那个冰箱，所以对，但没办法。然后这边想玩老邓，就是真的是因为我们想玩，就是也不是第一次输，然后也不是第一次被消费，然后这边就是想很天真的以为可以那个一波连招把它弄掉，然后殊不知升 C 一个盾，直接绝望了。这边稍微走位一下，这边被偷就没办法，就是我们手上的费用东西都蛮，我觉得费用都蛮高的。所以就是只能下午费，然后就是丢盾或那个丢凤凰的话，就是都可能，就凤凰可能会偷到周物跟烟火嘛，然后盾的话就是给他一个盾，那就不是特别好，所以就只能先下火龙，看他们偷到垃圾，就他真的偷到了，所以还行，这个运气还不错。然后其实这边只能选择那个包包他就结束，但包包他之后的对局可能相对不是那么用。你知道为什么我们会去吃那个烟火盒吗？因为我们不知道那个距离啊，我就烂。然后这边要赶快丢，不然我们再不丢我们人就没了。然后之后他会可能想要解，我们丢完一张赶快跑开。这边还行，因为我们活动好像没有强化到，那就比较不好，那也没办法。那这边靠赛把凤凰刷出来，那就还行。我这手上捏着一个盾啊，我还把那个冰箱挡下来，因为那个冰箱蛮痛的，我说真的。我们应该是不小心拿到甜点了，但这个见怪不怪了吧，各位。可爱神的机操，然后这边偷袭他一下，然后这边再赶快抢血，这边又被拉到了，有点痛，然后赶快打雷，然后这边会想等7飞再下火盾，因为就是他如果打不动的我们可以有个盾嘛。这个就是双排的时候，这种开盾速度会被我放退的，但我们不能放退自己吧？对。那这边去偷袭他，那这边他那个天吻河被我们成功的靠塞瓦解，然后赶快打雷，然后这场多动症没有发作很严重，就可以赶快走。对，那所以拿了场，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。